大馋丫头半夜饿了，花500块钱吃一顿超豪华夜宵，能有多快乐？ Hello， 小宝们，大半夜饿得我够呛，本来想去吃冒菜的，但是一进那个店里实在太热了，我就给打包回来了。先嗦口大肘子皮，哇，看里面这个肉，这皮亮晶晶的，哇，它这个皮是脆脆的哎，这样油碟就没那么辣了哎。这个毛肚其实是我自己家的，他店里卖50多一斤呢，我自己家的1斤才花了20多，嘿嘿。太好吃了！咱们再来尝尝我家的这个粉耗子，给它泡泡入味儿。巨软糯，它中间是有那个小洞洞的，就能吸满了这个冒菜的汤汁儿，好香嘞！哇！前2天欧洲杯决赛没赶上，今天来补补。我用气泡水做了个微醺快乐水。再来尝尝我好龟龟送我的运动力量饼干，上面在做羽毛球和足球运动呢。看球赛吃真的太配了，可可味超级浓郁，泡牛奶真的绝了。蛋卷我们也泡进来吃，它是港式蛋卷，传统手工制作的哦，可酥脆了，吃多少都不会腻。这些都是我在淘宝上买的，平时看比赛追剧当夜宵特别合适。点评论区链接或淘宝搜比赛好搭子来 get 同款吧。哇，这是个啥呀？锡汁大炸蛋，也给它裹满这个油碟。哇，以前都吃螺蛳粉里的炸蛋，咱们尝尝冒菜的好不好吃？还有吸满汤汁的火箭鱿鱼。我真是太会夹了，加的食材都特别吸汁儿。这一口泡面还是配饭吃吧，忒辣了。没听我不会变成乌鸦了，吃完这个，嘿嘿，已经变成乌鸦了。我还加了超多这个肥肠节，这个也特别吸汤汁儿，里面都是一口爆油的。还是我这个爽。自己家的毛肚就是豪横，这一口太幸福了，我就稍微烫了一下，特别嫩，真的实现毛肚当面吃了。香是香，就是吃的我太辣了，赶紧来个解辣小甜甜。吃完辣吃这个鸡蛋酱真的好好吃，冰冰凉凉的。它和三明治不一样，就是它外面的面包皮是有一点甜甜的。嘿嘿，再来做个马克定时，冒菜版马克定时。哇，天哪！奥利给，好好吃哦！有点干巴了，我就往里面又舀了点那个冒菜的汤汁儿，这一口真是绝了呀，家人们！我吃了一大口烤鸭皮，好香。冒菜的那个香辣味儿和马克定时的甜辣味儿真的是完美的融合，里面还加了好多芝士，奶香奶香的。拜拜喽，小宝们，晚安晚安，拜拜拜拜。